我十几年前第一次来泉州的时候，第一个印象就是觉得这个古城非常的地方文化非常的突出，然后泉州人也非常的善良啊，泉州菜也非常的好吃，就一直都会回来的了。我很喜欢喝福建茶嘛，但是在家里也喝泉州的铁观音。第一次来泉州就是看梨园戏，所以最大的缘分应该可以说是泉州的戏曲。其实比较宝贵的东西，往往是可以发现在身边的一些地方，或者是在舞台上，或者是在书里。那我作为一个文学老师或者一个戏剧老师，还是觉得就希望泉州人还有全国的人都可以，就是不要忘记传统文化的优点和传统文化的一些美德，它可以让你的生活品质变得更好。